过去的人讲究行不更名，坐不改姓啊，所以一上来你什么腕啊，就是您姓什么。这当然他不能说您姓什么，人一听您就不是江湖上混的，所以你来报个腕啊，让你报上姓名来。那如果我怎么说呢？千里腕。今儿这大腕的腕就是这么来的啊，大腕的腕就是这么来的。我跟你说你报个腕，千里腕什么意思？我姓马。那姓王的呢？虎头腕。这老虎脑袋上不一王字吗？虎头腕。狠心腕说的是谁呀？姓狼啊，这狼狠呢，狼子野心。但这狼是谐音的。姓孙的是什么呢？叫龙子龙腕，这叫龙子龙孙。报什么腕一定不能把你的这个姓名的姓报出来，对吧？人说姓什么呢？白给腕，就是姓宋，谐音啊。姓张的叫什么呢？叫慌里慌腕啊，慌里慌张啊，不能说张。最逗的呢是说您什么腕？喇叭腕。喇叭腕是姓什么呢？姓崔。崔和吹之间呢是不一样的发音，但东北话说这吹就念崔啊，你崔吧啊，这东北话。古董行里也有很多行话啊，你知道我们这个过去啊，我年轻的时候二十几岁的时候上行里的，你一说话你就知道你是一外行。你看一象牙笔筒，哎呀这笔筒真漂亮，可惜裂了个口，完外行。你得这么说，哎呀这笔筒真精彩，可惜笑了，这就是他的行话，裂开一点他叫笑了。你说这玉器啊，这嘎子件真漂亮，可惜上头有一道裂，完蛋。行话叫有一道柳，他一定规避那个难听的字眼。你看瓷器啊，瓷器，这瓷器有一个裂纹啊，这个裂纹叫什么呢？如果这裂纹达到口端，这叫冲，说这东西真可惜，冲了，就是有一道裂纹到了口沿上。如果没到口沿叫什么呢？叫问。我们有一句歇后语叫打破砂锅问到底，这个问字非常难写啊，写出来你未必认的，它就是利用这个谐音。古董这行业所有东西都不规规矩矩的叫，我们今天叫珊瑚、琥珀、秋角啊。珊瑚古董行里叫珊瑚，发三声。琥珀叫琥珀，秋角叫秋蕨啊，秋蕨是海象牙啊，所以它在所有的专业术语中一定要发生音变，以区分内外行，为的是什么呢？为的是自己这个行业的利益。你比如现在啊，典当行没有过去啊，你看影视剧啊，在民国清代的时候，那典当行都是大门脸啊，都特别显眼。典当行当时都有典当书体啊，就他写那个字只有他自己认的，你们外行人是认不得的，我还能认，因为我过去知道一些规律啊。典当行里老板跟伙计之间的对话，客人在旁边都听不懂，他全是黑话，那就是不是行话了。这些话是一定不能让外面人听懂的，为的是保护他的商业机密。我们刚才说的都是明星啊，以及明星的行业。这些年互联网的兴起啊，出现了一个新词儿叫网红。网红很简单呐，就是网上红人啊。这词儿一开始不是什么好词儿啊，现在变得是个好词儿。网红是通过网络走红的，那肯定是互联网以后的事儿。最初啊，大多数网红就是一个普通人。啊，他有点像我们刚才说的名票票友。票友是什么意思呢？是业余喜欢唱戏的人啊。比如人家说你给票一出，就是你不是专业人士。票友最初呢是买票出来的。你知道过去啊，很多有钱的人喜欢唱戏的，
那就包座位，这座位只要有戏唱一定是我买，那特有钱。在民国时候能看得起戏的人非富即贵。那么票友呢，它本身是戏剧界的一个行话，它就指的是非专业的演员啊，但是他是戏剧爱好者，能唱。如果唱得非常好叫名票啊，名票呢会有很多名角陪着唱啊。我们历史上你看上海的这个杜月笙啊就唱过，有人陪着，对吧？后来很多名角跟名票都成为终生好友。我们的互联网啊在这个全世界普及呢不过30年，所以中国的初代网红呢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呢？还是跨入了2000年，跨入了21世纪。大概在非典那年，2003年的时候呢，在清华啊，水木清华和北大未名湖的论坛上呢，就出现了一组照片。这照片是谁呢？是芙蓉姐姐。芙蓉姐姐给我的印象是什么呢？腰软啊，胆儿大。抗打击发的那都是辣眼照片。其实他自己没怎么炒作，是跟被网上一番炒作，结果这芙蓉姐姐就红了。芙蓉姐姐是一个特别盲目的自信，她非常的自信。芙蓉姐姐到今天仍然出现的时候还有点余波。那么到了1997年啊，国外就出现了这种社交平台啊，很多人就根据自己的真名呢在网上开始交朋友。当年呢就是博客网站就开始流行了啊，这些都是主流。在这个社会的影响下，你比如我就开始也写博客，我2008年就开始写博客。我那时候百家讲坛播出以后呢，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说，你应该通过网络跟这个网友沟通，说你应该写点博客。我说那写博客对我来说这不是个简单的事吗？那我好，我就好好写。我呢先答应你们每天写一篇，我先写一年。哇，这把我把我自个儿治死了。我当时是不拿电脑写的，我到今天也不拿电脑写，也不拿手机写，是拿纸写。我为什么那个博客绝大部分99%都一边长了，是因为我每篇文章只写2页纸，大约600字。我坚持了一年啊，写了360多篇啊，没有一天停下来。你这一年要办很多事情，在世界各地走啊，非常的辛苦，就觉得坚持这件事非常不容易。那我为什么要坚持呢？我认为这是我们必须要做的自律。人答应的事就一定要做，所以我写了一年，第二年就开始降速啊，就一直写写写，写到今天就写得越来越少。但是我总共写了多少篇呢？我写了1600多篇博客。如果出书的话，很容易出这么厚的10本书。那么它记录了我至少10年以来，我们对这个世界的一个认知，五花八门，什么都有。对吧？我们过去一听网红跟明星是非专业和专业之间的一个区别，但现在很多网红呢变成专业网红，两者之间的界限呢越来越模糊啊。这网红跟明星一样，都利用个人的号召力啊，为品牌为产品带来知名度和人气，所以你看很多明星去做的事跟网红没有区别啊，明星拼了命的向网红靠拢，这在2-3年前都不可想象。我们现在的网红跟明星比起来，它有一个特征是明星没有的，它接地气。所以呢它更像啊是粉丝们的闺蜜。所以网红的明星化呢也成为了一个新的趋势，我们大家都看得见啊。网红比较有名的有李子柒、李佳琦、薇娅，他们开始参与了一些综艺节目，开始拍摄广告，担任推广大使。明星啊跟网红有一个本质的不同，明星是少数人包装打造出来的，他是靠少数人，对吧？你一个，你说这个我这明星，我整个团队也有好几十人呢，好几十人也是少数人。
但网红呢是靠网络上多数人打造起来的，你没有多数人对他的追捧，这个人就肯定红不了。我们今天说网红不一定说人，比如网红打卡点说的是什么呢？地方，对吧？这个地方人去了打卡，所谓打卡就是留个照片。比如网红餐厅，对吧？它已经不是跟人有关了。还有网红的城市，当然还有我们的网红猫，官府猫30多个猫就是网红猫啊。一到节假日啊，那个孩子领着家长就来了，对吧？我们整个在这个博物馆，官府博物馆的宣传中，网红猫支持了博物馆的相当建设。官府猫呢，在官府博物馆的生存，它其实是一个偶然。2003年的时候，我们开始养第一只猫，这只猫呢是我们的花肥肥，当时被人遗弃，我们可怜它，开始养它。后来又有了黄枪枪，又有了蓝毛毛，又有了麻条条，啊，又有了30-40只猫。这些猫都是流浪猫，或者是被别人弃养。我们有一个口号，就叫以领养替代购买，让生命不再流浪。我们提倡啊，如果你想家里养个宠物猫，就接受这种中华田园猫。那么在电视购物的时代啊，很多人对这个时代已经很陌生了。电视购物啊，我有时候看，我看什么呢？我看他怎么胡说。后来啊，因为我那时候老出差，出差呢那时候也没手机啊，有手机，手机只能打电话啊，上面没有内容，所以只能看电视。电视上就看见一个人叫侯总，这侯总是史上最牛的广告人，他在节目里所说的事情呢，都是要求专业的团队来背书啊。他有一种非凡的表演，卖力气，表情夸张，神情激动。998不到1000块，不是9998，是998块。他那种表情是声嘶力竭的，做痛心疾首状啊，每次都跟打了鸡血似的。所以我当时在这个夜间啊，那往往都是深夜，看这个侯总卖东西，是完全按照一个喜剧来看，是吧？而且他经常有出乎意料的降价，降到你不能忍。侯总的口头语就是：“我不是为了赚钱，这么好的东西拿到了国外，10倍的价格早被抢光了。”什么什么什么一通胡说。所以说，中国第一代卖货的教父就是这侯总，广告界的啊奥斯卡影帝。你要没看过他说那8心8箭水晶钻，啊，那你真是亏了。那么他说什么八心八箭的这个水晶钻是什么呢？是个人工的切割的一种合成的氧化锆啊，就是。说白了是个假的，2克拉的8心8钻的水晶钻只要998，你相信吗？对吧？当时他广告里让我记忆深刻的就是劳斯丹顿手表。我们这个手表大家都知道，最有名的是江诗丹顿啊，车最有名的是劳斯莱斯啊，他把这劳斯莱斯和江诗丹顿捏在一起叫劳斯丹顿啊，所以他吼着说中国。档次最高的表仅售2980，劳斯丹顿啊，手表中的劳斯莱斯，中国人档次最高的手表品牌，其他品牌统统必退三舍。他卖表的时候啊，你都不能想象他拿什么东西，他拿出一电钻来钻这表，表示这表有金刚不坏之身。侯总还有粉丝呢，人家那粉丝叫猕猴啊，你看这粉丝的名字也起得好，迷他啊，迷他，猕猴啊。说你3更半夜的，你要看这一个侯总啊，你的有时候睡意都没了。我说网络今天的好处是不埋没每一个人，你只要有一点本事，你就会往上冒一点，你有大本事你就冒的很多。最近还有一个比较红的一个网红啊，这网红很有意思，我第一次看见的时候我也觉得很有意思，长相普通啊，宽额大脸啊，叫李雪琴，名字也非常普通。他的名字普通是他的制胜法宝。当年我们策划渴望的时候啊，当时策划电视剧是这样说的，说把中国人的美德堆在一个叫最普通中国人人名的身上，这个人就叫刘慧芳。
当时好像还起了什么王桂芳啊、李淑琴啊，什么起了一大堆名字。大家觉得刘慧芳这个名字十分普通，你看李雪琴这个名字也十分普通。你知道，如果名字非常各色啊，他肯定红不了。比如李雪琴叫李艾蒂，你认为他能红吗？他就红不了了。我们可以看到网红一代一代的在升级啊。我们如果做一个比喻啊，芙蓉姐姐那一代人是按键手机，到了李雪琴已经是智能手机了。我们今天无疑进入了网络时代，我们今天的明星与网红影响着我们今天的每一个人。我们所处的时代，我一直在说这句话，记住了，叫物以稀为贵。过去是物以稀为贵，你东西越稀少越有价值。今天不是，今天是个信息时代，一定是物以稀为贵，什么东西让你知道了，它就变得有价值。近十年科技革命改变着我们，我们现在可以畅想第四代网红是什么样子了。有可能第四代网红不是人，是一个全息的主播，人创造出来的，具有人工智能，说的话可以直达你的心扉，可以用各种高科技虚拟购物现场，甚至可以让你通过屏幕有感受。也许这是第五代、第六代乃至第八代，咱就不管它是多少代，科学技术一定是超乎我们的想象。今年啊，七夕我看到两条新闻呢，很耐人寻味。一个是年轻人越来越不愿意结婚啊。据国家统计局的数据呢，这个我们国家的平均结婚年龄已经从2013年，也就是七年前啊，到现在呢，这个越来越晚啊，越来越晚。许多人选择晚婚甚至不婚。还有一条呢是新闻叫虚拟男友。这个虚拟男友在24个小时里能陪伴你聊天啊，这个写诗啊，唱歌呀、啊、还能帮你做 PPT 啊，外表性格啊兴趣任你调教。你可以训练他，你可以让他越来越懂你啊，他还可以有点小脾气，但是他不会惹你生气，小炒怡情啊。据说这个虚拟的男友在很短的时间内订货上百万。那么照这样发展下去，未来的虚拟人类的数量有可能超过我们真实人类。当这种虚拟人类啊结合机器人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发现人类没有任何优于他们的地方。我们凭自己的努力得到的成果啊，比如我们的健身啊，我们学习多门语言，这个学习历史，这要花费精力花费时间。我们学习一门语言多困难，像我这么笨的人学语言特别的费劲，但他机器人不需要啊。现在这个马斯克不是新黑科技出现了吗？大脑里可以植入一个硬币大小的芯片，你知道我们这脑子里不是满的啊，我们脑子里有很多空间，一点用都没有，把这芯片往里一搁，还可以遥控，随时可以补充知识啊。你看那个诗歌大会啊，冠军告诉我他能背3000首唐诗，我要脑子里搁这么一芯片，50000首唐诗全在我脑子里，你背不赢我，对吧？我们过去10年学习的知识有可能在几分钟就输入你的大脑里了，你想上哪儿，想谈论什么，迅速买一个内容搁进去，不用的时候还可以把它删了。那么把整个人类的大脑的思维和记忆完全能够上传到互联网的云端储存起来，那这时候我们的存在还有意义吗？科技这次进步，我们一直在说是智能加信息革命，我们未来的生活一定是出现天翻地覆的变化的，我们真的无法预测，无法预测我们的未来是怎样。我们现在处在一个剧烈变化的时代，这要引出一个
著名的古希腊哲学家柏拉图提出的终极哲学三问。这三问非常的简单。第一问，我是谁？第二问，我从哪里来？第三问，我要到哪里去？这个哲学三问已经存在了2000多年了。我可以回答这个问题，我是我，我从这里来，要到那里去。我们先看看今天的这个文物吧，这文物个儿有点大啊。康熙时期的五彩软棒垂屏啊，画的是什么呢？女子十二乐坊，历史上的网红。不要以为今天才有这种女子的音乐组合啊，现在各种组合特别多啊，最多的有47个人，说我知道的啊，有没有更多的我就不知道了，最少的也有2-3人是吧，各种女子十二乐坊。嗯，看女子啊都在唱歌演奏啊，漂亮吧。这其实没有12个人，好像只有10个人，1个、2个、3个、4个、5个、6个、7个、8个、9个、10个啊，有俩人上厕所去了啊。演奏的乐器有什么呢？有横笛啊，有这个三弦，有这个有鼓，有琵琶啊，有笙啊，乐器很多。我们通过这样一个古代的网红场面啊，可以知道历史上既有明星啊，又有类似网红的人。这些人有没有名我不知道，我唯一知道的这是康熙年间的这个五彩作品。这件东西呢是画于康熙晚期，你看专家他不仅知道他是康熙时期的，他还知道他是康熙晚期的。为什么是康熙晚期的呢？我告诉你啊，我们注意看，这朵花决定，这朵花只有在康熙晚期才能出现，它带有粉彩特征。中国的彩瓷过去都是五彩，一般的书上会告诉你，雍正开始粉彩流行，粉彩是康熙晚期时期创烧的，这是康熙晚期创烧粉彩的证据，所以这件东西一定是康熙晚期的。康熙晚期距今也有300年了，这件文物啊，300年前，中国人创烧了如此之美的、有如此丰富内容的一个观赏瓷器。这个瓷器没有功能，就是观赏。它所画的内容是那个时代人的精神境界，也是那个时代的明星啊。你看姿势非常的多，站姿、坐姿、背冲着你的啊，有非常松弛的，有非常紧张的一个演奏的场面。我们通过这样一个文物可以了解明星现象，自古到今都是社会关注的重点。我们下面要讲文创，今天的文创是什么呢？就是我这嘟嘟杯。嘟嘟杯是网红产品，我们不是一直讲文创吗？我在官府都督啊做节目期间，最初呢坐在桌子上，说这桌子上太秃了，说这个把我喝水那杯子拿来，我就顺手把这个我那个喝水的杯子就拿来了，没想到这杯子意外的红了，我们就把这杯子索性叫成都督杯。官府都督嘛，这个杯子有一个特征啊，它这盖天盖地，天盖地扣上，翻过来呢可以做一个托，我们后来把它改造成呢里头有一个滤，有一个滤胆，把茶叶搁进去，茶叶有时候泡久了会苦涩，把它拿出来搁在这上面，这杯就可以喝茶了。这个杯子的装饰呢很特殊啊，看这有褐色的斑，看到了吗？
褐色的斑，在盖上也有。这种褐色的斑深入胎骨，摸起来都不平，它实际上是一个缺陷，在瓷器烧造上的一个缺陷。我们在宋代的时候，我们的古人开始追求这种缺陷，把它的缺陷变成另外一种审美。这个词我在讲瓷器的时候讲过，日本人把它换作飞青，非常优美的一个文学名字，我们叫它褐斑。如果你想更多的了解这些知识，你就下载官复 APP， 在上面有相关的一切知识，在上面不仅是学习，你还能购买到这样的文创产品。我们讲了这么多啊，明星与网红，实际上跟我们今天的生活呢，只能是沧海一粟。每个人心目中都有自己的明星和网红，都有自己喜爱的一片世界。我们这个节目是需要朋友们的支持的，所以我们的结语是这样一句话：老朋友是我们的精神支柱，新朋友是我们的共同未来。我们下期见。